Trump 宣布要起造超级军舰，战力强100倍，嘛要进行美国本土造船甲联动产业。美国批准一款用 GI 减肥车造成药丸啊，上紧明年上市，这药商的股票随起超过1成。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陈真。台北的攻击事件引起社会不安，昨高雄捷运甲高铁有人黑白市紧急通报，骗讲有炸弹。这个族的少年人落尾互抓到，裁定羁押。若最近年尾元旦节甲跨年活动对咧来，电访是毋敢结扣扣。高雄市警局就举办演练，这跨年暗会会出动1200位警察维安。暗时9点外，今年20岁姓李的查甫人伫咧高雄捷运巨蛋站的月台行来行去，假做无记无记，用手去刺壁顶的紧急通报铃，甲站员讲有炸弹客，然后就上车来到高铁左营站，同款搁刺紧急通报创敌人。过一查证了后，发现是有人作业，随报警处理，由桥仔头地检署指挥，警方透暝办案，3点钟内就伫台南抓到嫌犯。警方表示，嫌犯敢若讲无法度控制家己，犯案的动机需要搁厘清。全案依刑法妨碍公众危安罪移送侦办，并依大众检举法第50条第1项第2款，处1万至100万罚款。复讯后，认被告涉犯恐吓公众及恐吓危害安全等罪嫌重大，有逃亡、反复实施等羁押原因，向法院申请羁押。嫌犯用作业的方式来危害公共安全，这款行为真正不可取。因为台北捷运的攻击事件，佮加上年底各种大型活动相续举办，为了要保护民众的安全，也佮活动顺利进行，高雄市警局23下晡特别行动员94名员警来做演练，包括跨年暗会紧急状况，也佮有捷运站的随机攻击。局长林彦典表示，今年有特别派13名特勤员警专门来处理紧急状况，到时毋那地面有1200几个警力佮边防人员，空中嘛有无人机的即时监控。另外，我们还有无人机的搜证，加上我们到时候会用360度广角椭圆形的来做搜证，我们让搜证到紧密的工作。局长强调，公共安全的问题袂使放定，透过装备的提升甲建警率的增加，伫咧确保安全的同时，也毋望会当互民众放心。记者郭家祖、邱朝阳、高雄场报道。外国媒体路透社报讲，中国要拼伫咧2017年，确定因有材料拍台湾，而且是要拍赢。有学者就分析，照目前中国兵力规模来看，美国若介入台海，中国是无法度拍赢的。台海情势真紧张，外国媒体路透社标出美国国防部报告的草案，表示中国要在2027年完备武力犯台，摕到胜利的能力，嘛持续军事扩张。到2030年，可能有超过1000粒的核弹头，严重威胁印太区域。包括秘书长雷特警告讲，中国若是武力犯台，罗西亚恐惊会趁机会伫欧洲在乱。另外，学者嘛观察到中国想要伫2027年，甲台湾讲落来，第一个目标就是阻止美军来介入台海。那这3项关键的能力：战略投送能力、指导现代化联合作战的能力，还有后勤跟动员的效率。其实我认为，在2027年之前，共军都应该还没办法具备。学者分析，中国要武力犯台，第一波至少要投送10万的兵力来领导，但是中国军队投射的兵力、后勤支援的规模也无到这个目标，这嘛，互国军有建军备战的时间。总统赖清德23主持全社会峰会润省委员会，强调台湾爱全力发展国防产业，向世界来表达台湾维持现状的决心。中国对台湾、对印太区域的威胁持续加剧，企图把民主台湾变成中国台湾。这是对国家主权和国家安全的严重威胁，更是对全球民主自由阵营的公然挑衅。罗总统嘛强调讲，要和国际友邦国家积极交流，和台湾伫全球民主防卫网络做一个袂当无的角色。不过中央提出的1.25兆国防特别预算，23是第4摆和纳贝联手主动，无法度呼吁来审查。呼吁啊，白蓝两党，你在北是个要那是个呀，回到制度，回到理性。让立法院真正成为守护国家、爱台湾，不是瘫痪制度的地方。提出1.25兆的军购，不敢来立法院报告并接受质询。我想请问国人啊，是谁在卡军购啊？就是赖清德自己在卡。
地啊举牌啊来抗议，批评国民党讲要加强国防，虽然讨论拢无要讨论，都得用反击批评赖总统违背选举的承诺，唔敢来立法院说明。双方你来我去，互会议的气氛是真紧张。记者综合报道。日本自民党代理监事长含几位众议员访问台湾3天，咱赖总统冇接见。若台湾含日本主来直接交流，这中国是气噗噗，虽批评日本违反承诺。来台访问3日，日本自民党代理监事长秋生田光一等多位众议员，早起来高雄阿摩港保安堂，向安倍晋三的当上献花鞠躬。秋生田光一讲，像大家所知影，伊是安倍晋三，一直伫政治路上共同作战的同伴，遗憾两个人也未符合后辈更较侪指导安倍的不幸身亡，真感谢台湾人高搭犹原怀念安倍晋三。3年経った今もこの高尾市でこちらの銅像を皆さんが大切にしていただいていること、本当に日本国民を代表して心から御礼を申し上げたいと思います。高雄市长陈其迈2、3早起专程陪同，也毋过低调无接受访问。最近有多位日本国会议员连续访问台湾，台湾竞赛日本参议员龙坡访问带领 TY 会访问团成员来台交流。行政院长杜英台亲自接见的时，也对龙坡推动修法，实现台湾出行者伫日本户籍登记的时，会当实际写台湾，表示感谢。我期待我们形成强联手，成为一个坚强的产业供应链的生态。在国家战略、在经济合作、在区域合作、在高科技产业跟强化社会韧性上，都能够努力来实现自由开放印太的愿景。さまざまな災害のたびに、台湾は日本のことを思っていただき、また日本も災害のたびに台湾のことを思う、そういうふうに、互いにですね、それぞれの窮状を思い合う。ある意味家族のような関係だと思ってございます。台日深化交流，那最近日本议员真正访问台湾，赖总统日也接见秋生田光一等人，所以引起中国外交部抗议，对日本提出严正交涉。而赖总统昨天也已经接见了相关的日本访宾，这样的事实，相信各位媒体朋友也都亲自见证。看到了。外交部强调，中华民国台湾作为主权独立国家，甲中华人民共和国互相无隶属，只有台湾民选政府才会当代表台湾人民伫国际社会甲其他国家互动交流。中国无权讲话甲干预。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国内外拢咧销减肥注射，美国最近就批准一款用食的减肥药，伊甲市面的减肥药有啥无共咧？伊的成分含减肥注射品牌就险达，也就是维高维的同款。研究讲，食25毫克药丸啊，含注一档维高维的效果是同款的，体重会当减1-2成左右。食药啊，改免注射，都有法度减肥。这批准的消息一个公布，药商的股票随起超过10%。不过，伫遮嘛要提醒观众朋友，无论是注射还是食药丸啊，因拢毋是仙丹，要是爱有医生指导，配合个人的习惯，建立健康的生活方式。美国食品甲药物管理局正式批准丹麦制药头人诺和诺德开发的全球头一款口服减肥药。这款药啊，甲减肥注射药周先达诺特比的活性成分司美格鲁肽同款。司美格鲁肽上起先是用伫治疗第2型糖尿病，经过重新调整剂量了后，就变做会当压制食欲、改善代谢异常，阁会当减少体重的体重管理药物。诺和诺德预定伫明年初推出剂量为1.5毫克开始的减肥口服药，上少剂量的月费是$149，差不多大票4691块。只是诺和诺德无讲更较悬剂量的售价。根据美国政府的数据显示，差不多40%的美国成年人有大口症，有12%的美国成年人表示因长期服用有这成分的减肥药啊。另外，得到批准的消息公布了后，诺和诺德伫纽约上市的股票盘后交易是起10.56%，来到$53.100。Obesity is one of the most serious public challenges of our time. Globally, more than 1 billion people are living with obesity, and that number is expected to double by 2030. It was linked with 3.7 million deaths globally last year and puts huge strain on health systems and economies.
根据统计，全球有13%的幼龄女性因为多囊性卵巢症候群的影响，致使因体重快速增加甲袂生，所以美国有愈来愈侪女性使用这种的减肥药，伫控制伤侪的雄性激素。只是目前无清楚病情的改善是因为体重减轻，还是抑有其他更加直接的作用。I think a lot of the drug companies are reluctant to do testing on women on what is like kind of considered a fertility condition because no one wants to put pregnant women in drug trials. 诺和诺德的周先达减肥车伫2021年核准伫美国生产，伊的股价已经成长超过3倍。根据彭博社报道，诺和诺德去年的期待是5700亿美金，已经超过丹麦伫2024年 GDP 4294.6亿美金。公司新闻新乐会编译。美国川普政府宣布要起造排水量3万多吨的超级军舰，这比现有的战力会当加强100倍。伊会架电子轨道大炮、甲超高音速飞弹等等上新型的武器。若这个计划嘛是要进行美国本土造船甲炼钢产业。排水量约6万吨的密苏里河，用比现代科技水准的大炮较低。对抗外星人入侵的大军拯救地球人类，当然这只会当存在伫虚幻的电影内。也毋过现实中的美国海军当准备伫总统川普的指引之下，建造新一代的超级战舰。Battleships, these are bigger, but they will have 100 times they'll be 100 times the force, the power. These cutting-edge vessels will be some of the most lethal surface warfare ships. They will be actually the most ever built other than our submarines. 美国海军现役的水面战舰上大爱算排水量9000多吨的新顿驱逐舰，舰顶除了有5英寸的大炮，主要武装来自90至96个随地发射器，会当全球配备防空飞弹、反舰火箭、舰堡巡弋飞弹等。计划中的超级战舰排水量有计超过35000吨，甲新顿舰同款的随地发射器达到128个，会当搭配现有的各型飞弹。另外，也有12个特别的发射器 CPS， 用来配备射程涵盖全球、配备小大头的高音速随翼飞弹。大炮包括已经研发真侪年电子轨道大炮，大头威力相当4.8公斤的实时军用炸药。川普政府另外一个如意算盘是，借中金本土的制造业甲钢铁业，和美国国内的制造业会当重新加压起来。They'll help maintain American military supremacy, revive the American shipbuilding industry, and inspire fear in America's enemies all over the world. 自从二次大战后期以来，以航空母舰为核心，搭配其他战舰维持海战空军优势做法，已经是美军做真侪年的惯例。21世纪初期登场，排水量15000多吨的主瓦特级驱逐舰，原本航5万真悬，也毋过因为预算甲进度问题，被迫取消。所以当美军内部出现打造超级战舰的争论，反对人都认为这是浪费资源，对提升海军战略无帮助。公司新闻齐家真编译。美国总统川普任命路易斯安那州的州长，正做美国驾龄舰的特使。川普铺文呛声，讲要甲驾龄舰接落来，但未到这不满，要找美国大使来说明。那后面嘛表态支持，但未主权。美国总统川普2日针对格陵兰议题搁一摆放声，川普先是伫政治利益，伫正式社群宣布任命伊利沙安州长兰德瑞做格陵兰特使。兰德瑞也伫 X 回应，真应会当志愿服务。 You've named Governor Landry to be new special envoy to Greenland. How do you what do you see that role entailing? And is it still your intention that Greenland become part of the U.S.? I didn't call him. He called me. He's very proactive, not for minerals. And if you take a look at Greenland, you look up and down the coast, you have Russian and Chinese ships all over the place. We need it for national security. We have to have it. And he wanted to lead the charge. 一连串动作引起南美甲欧盟强烈的倒弹。南美总理弗瑞德里克森甲格陵兰总理尼尔森2日发出联合声明，强调任何人都未当并吞其他国家。Kongerigets integritet, det er op til kongeriget. Jeg står her på Færøerne, og så længe de har en kongerige Danmark, der består af Danmark, Færøerne og Grønland, så kan vi ikke acceptere, at der er nogen, der anfægter vores suverænitet. Og derfor vil vi også indkalde den amerikanske ambassadør til Danmark.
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理事会主席科斯塔随即表态休庭，强调完全团结，但被主权未当侵犯格陵兰战略位置。该伫欧美之间有无开发的稀土矿产甲新航道，人口只有5.7万。今年1月，民调显示大部分的居民希望独立，也不过无想要加做美国的一部分。格陵兰高度自治，也不过预算相关大约6成由单被补助，国防甲外交预算由单被掌握。川普几夜半枪声无排除军事处伫格陵兰。哥本哈根今年年初宣布一项20亿美金计划强化北极航母。公司新闻吴伟玲编译。印尼有4位小岛居民去告红门头公司，讲因排放温室气体害海水中悬，破坏环境。瑞士法院最近是裁定受理这案，这也是头一届有企业针对气候灾民的损失，伫咧法院接受审理。对空中看落去，印尼的巴厘岛亲像空伫海顶的明珠，啊，毋过当地人当面对着一场气候灾难。39岁阿苏马尼亚甲翁婿过着船来顺影响酸长期的海菜的田，原本应该是丰收的产地，即马雪拢去予海水包去。Sudah mati kan ininya, tadinya posisinya ada di daratan. Sekarang udah tumbang. Nah, ini akar-akar pohon yang masih hidup, ini akar-akarnya udah pada sampai sini kan, ya udah keluar gitu. Nanti ketika ada rob lagi gitunya, dia lama-lama yang pohon ini bakal tumbang, yang pohon ini bakal tumbang, orang akarnya aja. 行到民众的厝内，海水甲壁倒食甲一空一空。民众控诉讲，因家乌托邦会生甲遮严重，就是因为大涝的时阵，海水会溢入来。 因拢困袂安心，就惊讲半暝海水会淹过民床，为着甲因的土地守护掉，有渔民带乡亲伫咧海边来种红树林，要甲大海来抢土地。伊嘛指控全球上界大间的安文图公司兴利心集团，因认为讲这间公司摆摊伤济，互因生活受到影响，这间公司应该爱负起责任。Itu penyebabnya ya, tolonglah gitu kan. Hentikan produksi yang menyebabkan perubahan iklim. Seperti itu, jangan sampai terjadi tenggelam, apalagi dalam waktu dekat gitu kan. Kita nggak suka itu gitu kan. Karena kita sekarang aja ini kan udah penuh kegelisahan nih gitu kan. Takutnya lagi anak-anak tidur nggak taunya air naik. 居民伫瑞士法院拍官司，要争取权益，全球拢真关心。这个跨国的官司若是拍赢， 全球无数的大企业可能刷落来嘛，拢会去用追究责任，为全球暖化的病尾做出赔偿。公司新闻郑威林编译。北美航空司令部 NORA 是美国和加拿大联合成立的机构，负责监控领空。不过，伫咧70年前，有囡仔打电话来问亚旦老人伫倒位。从此以后，这个军事机构逐年就增加追踪亚旦老人的大任务。 今年伊嘛公开专线电话，有9种语言服务。伫亚旦部红配列的装饰品，桌顶放满亚旦布置。美国彼得森太空军基地的军官正在处理今年最后一个重要任务，追踪亚旦老人的行踪。 Many people around the globe call us on December 24th. Last year we took almost 400,000 phone calls. This year we think we will take more. 诺的北美航空司令部是美国甲加拿大联合成立的机构，为冷战以后一直负责监控北美地区的领空，防范来自空中的各种威胁。不过，伫70年前，这个军事机构因为一通意外电话开始有新的任务。 So 70 years ago, a young child accidentally dialed the predecessor of NORAD, which is the Continental Air Defense Command, and the colonel who answered the phone heard a child asking him, "Where's Santa Claus?" He looked up where Santa was and reported it to the child, and then our tradition was born. 这个美丽错误是出自伫美国科罗拉多州的希尔斯巴会，伫报纸看广告鼓励囡仔敲专线电话，互亚旦老人。因过广告的电话号码却印唔到，互诺尔接到这通电话。过去70年来，诺尔继续用雷达卫星甲喷射机等设备协助民众追踪亚旦老人。今年甚至也有伫网站公布专线，提供包括中文、英文甲日文等9种语言服务，互北美地区以外人方便利用服务。 有计今年为当地亚旦暝透早4点到25分钟为止，诺尔会变成做亚旦老人情报中心，会有超过1000名职工协助接听专线电话。因为亚旦这部型的也有纽约市的和平教堂，当年这座教堂拢会伫亚旦季节演奏歌曲。
74组大键琴，各组代表一个音符，其中超过一半的键琴，今年年纪拢已经满100岁啊。 53 of our bells are celebrating their 100th birthday this year as we're celebrating Christmas. They're actually older than the church itself, which opened its doors in 1930. 一挂历史悠久的青铜钟琴，是由英国业者伫1925年制造的，规套系统重100华吨，上大的钟就重20吨，这互这套钟琴成做全球上大的乐器。公司新闻陈时东编译。前2天礼拜是冬节，全世界过节方式无共款，咱台湾人会食冬节圆。伫咧英国，游客会来到大石阵感受冷凉，也有人会去到埃及看神庙，含日头光对甲准准，壮观的景象。 冬节看到头一幕日头光穿过埃及卡纳克神庙的中心，放射金色的光线，现场的民众拢互这个景致深深感动。除了摕手机记录这个年度盛况，也有袂少人双手合十，点点感受现场神圣的气氛，各人下一个心愿。And it was really nice to see the sun, the rise of the sun this morning here, and I feel a specific energy here, and I'm so happy. I feel like just reborn, fulfilled my heart, my spirit, my life. 当年的12月1日是北半球一年当中日射上短、暗暝上长的一天。冬节过了后，日射愈来愈长，暗暝愈来愈短，代表阳气开始增长。古埃及人伫2000多年前建造卡纳克神庙时阵，就知影甲神殿的中心线对准日头升悬的所在，互后代人也当见证天地运行的重要时阵。伫英国神秘的大石阵，伫冬节原有真侪民众伫现场等待天拍扑啊光。深刻的是，咱人用各种形式迎接这个时阵，无论是弹琴跳舞，还是手摸大石的祈福，每一个人拢真自在。也有人拍鼓鼓励人，也有人对鼓声跳舞，展现万物有灵的萨满信仰。I believe that it's important to worship and respect Mother Earth. Because she is the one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at gives us life, and she's the one that takes us back. 来这人无论背景，拢毋忘伫冬节这天，借由甲古早的遗址接触，为大自然得到正能量，互今年的冬天平安顺遂，互未来这一年充满希望。公司新闻曾慧敏编译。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戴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